瞬间风吹过胸口，才发现你不在我怀中。以前你总会紧紧抱住我，笑着说，暖得像是喝了酒。10000年只是句形容，我懂。疼吗？只有听过的人才心动，以后你会握着谁的手不放松？回忆的钟摇摆着我的伤痛，以前的以后，时间裂出一道缺口，让思念自由凝视你的举动，再也没有人像我把温柔写在了眼中，望着你成一首反复的情歌。以前的以后，时间缝合一道伤口，2秒针停留在爱着的时候，再不去计算太多，虚构出我们的时空，一切留在美好的那刻不走，爱是我的被动。鹏鹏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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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快醒醒啊！你不是号称英俊潇洒、风流倜傥吗？你如果就这么死了，后宫的那些宫女们也都别活了。鹏鹏，危险！快走！快走！快走！鹏鹏，齐胜不仅设计害我，遇刺时他也冷眼旁观，九王却舍不救我。由此看来，九王才更值得信任。要是能逃过这一劫，九王的提议倒是可以考虑。关键是他要先醒过来呀。兄弟，你快醒醒吧！不管你是出于什么原因救我，但是今天你为兄弟我两肋插刀，这让我很感动。你要是能挺过这一次，今后我没准就和你穿一条裤子了。